新闻继续跟进方面，消息来看是发生伫咧十月七加二七有一名妇人，伊前往三间的金融行库，分别来领出五十万。伫咧到第三间银行领钱的时阵，加二七的新南派出所接获前往河桥的情报，警方才发现讲这名妇人是接到诈骗集团的电话所骗财，警方是急力来款式保掉这妇人150万的现金，官方不动。将这些钱搁放登去银行，保住这名妇人的财产。这名妇人真紧张，为着要赶紧将银行的现款领出来，因为伊接到诈骗集团打电话骗伊讲，伊的银行账号会被小管，要拢总领出来。回家后，这名骗讲是电信警察的诈骗分子所提供的账号，这时妇人已经伫其他两间银行成功提领过50万现金，放伫袋仔内。当正伫第三间花旗银行领出50万现金的时，行员通报新南派出所。前来互敲，妇人受到诈骗集团的恐吓，也阁真惊，要赶紧提领现金出来。民警发觉真奇怪，民警的查问细节，直接发觉诈骗集团找上这名妇人。这个妇人有到彰化银行跟合作金库哦，各领了50万，那又到花旗银行又领了50万哦，要依那个诈骗集团的指示哦，交转存到。诈骗集团指示的账户，那我们员警因为互抄事实的发现，当场了解啊，及时阻止他，并请他将150万回存到银行里面。顺利保住他的金钱。警方激烈的控诉之下，妇人嘛感觉怪怪。这不是真好业的妇人，是辛辛苦苦累积的身家财产，好加在警方来互抄，发现家己被诈骗，直接保掉妇人150万的现金，原方再欠转去银行，保掉一生的身家财产。资讯新闻，蔡明东，嘉义市采访报道。